外地人在地前来看中华县举办着步道轻旅行的活动，邀请到艺人王灿来代言。规划8条的路线，只要有行完其中1条的步道，就会当来换礼物。 中华八卦山步道健行的宣传活动，今年以小山怪挑战为主题，同时有规划3步径。这段时间你来彰化消费500块钱，就可以参加我们100万轿车的一个这个摸彩活动哦。活动为9月7日起到11月30日，县政府规划八卦山的天空步道，桃园里顶有8条路线，咱乡亲只要完成每1条路线，拢会当换精美的好礼。 而且还有非常好吃的美食在等着你，以及呢，我们田中的马拉松竞赛，可以让你拿到非常多丰厚的奖品。县政府嘛讲，社头中央岭步道，这是8条步道内底难度上悬的，欢迎大家去挑战。 Hello， 我是雷亚，想要抢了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